诗篇第147篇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，唱歌学乐咱的上帝真好，称赞伊是合宜，真通欢喜。上主重建耶路撒冷，自即以色列中受掠去异邦的人，伊医好伤心的人，包扎因的伤，伊算天神的数目，一粒一粒甲因号名。咱的主至大，有大气力。伊的智慧无穷尽，上主扶持卑微的人，甲歹人拍倒伫涂骹。恁着用感谢向上主唱歌，弹琴唱歌，学乐咱的上帝。伊起云热天，为着地准备雨水，予山发草，伊赐食物予走兽，予地讨者会细只乌鸦。伊意爱的，毋是马的力大，伊欢喜的，毋是人的骹咬走。上主意爱是敬畏伊、仰望伊慈爱的人。耶路撒冷啊，你着称赞上主；锡安啊，你着上赞你的上帝，因为伊坚固你城门的门窗，赐福予城内的人。伊予你国泰民安，用上好的马予你食饱。伊按地发出命令，伊的话传播真紧。伊落雪亲像羊毛，落霜亲像火夫。伊落泡亲像幼鸟，伊透冷风，啥人挡袂牢。伊一个命令，才会就拢扬去；伊起风，水就流。伊用伊的话指示雅各，将伊的律例甲判断指示以色列。伊毋捌安尼款待别国，伊的律法因毋捌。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